好，我们今天要讲另外一个二重积分的课题。这个课题呢，会把这个极坐标的这个形式呢，变成它的一个特例。那这个我们称为变数变换，相当于我们在单变数的时候学的变数变换。好，所以我们回忆一下单变数的变数变换。需要这个。好，这个是单变数的变数变换。那你记得这个变数变换呢？当初我们之所以能够做，是因为有连锁法则。不过呢，这个多变数的时候啊，我们面临的情况是。这个变数变换指的是什么？那当然，在单变数的时候，变数变换指的是这边你令 u， 令令 x 等于 gt， 好，那我们是说这个变数呢，从这个 t 然后换到这边来。那因为中间有连锁法则，所以你可以很简单的解释这为什么是对的。不过这个在两个变数的时候呢，这个东西行不太通，因为我们没有这个。这样子的连锁法则，好，我们看到结果你就知道为什么行不通。虽然我们有连锁法则，但那个不能拿来直接用啊，应该这样说。所以其实我们现在需要做的事情呢，是我要去想要说明二重积分的变数变换的形式是什么。但是为了要说明这件事情呢，我必须先解释一下单变数这个变数变换为什么是对的，而且不用连锁法则。好，因为通常你在数学里面证明一个东西，可能有不同的路。那有一些路呢，可以推广到更多的东西，但是有一些路呢，其实是没有办法的。好，那这是中间一个例子。所以我现在要开辟另外一个方式来说明这个连锁法则为什么是对的。那这个方法呢，其实没有很难。好，它其实是处于这个积分概念的核心，好，也就是黎曼和。也就是说，我试着用黎曼和来解释为什么这个连锁法则是对的。那黎曼和如果这个东西我可以解释得通，那两个变数我说不定就可以做了。好，基本想法是这样。所以我们现在来看一下，那这个地方呢有一个最基本的是这个事情，所以我把它刻画一下。所以我现在假设我有一个函数 x 等于 gt。好，那为了简单起见，因为我只是要讲为什么这件事情是对的，所以我就假设，好，不妨假设 G prime t 大于零，好，也就是说它是递增的，好，不妨假设这样子，让我的说明最自然。好了，那我来看一下，这个是 t， 这个是 x， 好，我不用一般的那个函数的图形，我直接写成这样，就是我这边有一个映射 g。从 t 实数 t 印到实数 x， 所以我在这边做等分割，所以我取 t 零，好，那因为这边的积分呢 ，t 是从 a 到 b， 所以呢这边有一点 a， 这边有一点 b， 然后印到 x 的时候呢 ，g 印过来，这边是 ga， 这个是 gb， 好。那因为我假设它递增，所以 gb 呢会大于 ga， 所以这样子对我来讲最方便啊解释这件事情。那我现在这边做等分割，所以就是 t 零等于 a， 小于 t 1小于 tn 等于 b， 好，就普通我们做等分割的样子。其中 delta t 呢等于 b 减掉 a 除以 n，
那这个地方呢，我不做等分割，因为我要让这个分割呢跟 G 产生很密切的关系，所以呢，我其实是这样写 ：GA 等于 x 0，然后这个小于 x 1，小于 x n， 这等于 GB。但是呢，这个地方 x 1其实是等于 GT 1，也就是说所有的 xi 呢都等于 GTi。那这个当然就没有问题，因为这是 GA， 这个是 GB。所以譬如说这个地方，假设分成这样子，这是 x0、x1、x2、x3， 这是等分割。那印过来的时候呢，没有任何理由它是等分割，当然除非它是线性函数。但是因为我们考虑的是一般的情况，所以你不妨假设呢它的有多有少这样子。所以这是 x0。我不要标出来好了。但是我的意思就是说，你印过去这些点有可能中间间隔不见得等长。但是它会满足一个事情，我不证明，但是它会满足一个事情，就是说这个 delta x 等于 xi 减掉 xn 减一，它也会随着 n 趋近无穷大，它也会趋近于0。OK， 这只要 g 是连续就可以了，就你这边怎么分割，那你印过来，那你随着 n 变大，这个东西也会跟着趋近于0。OK， 好，那这个是我要准备黎曼河的前面准备工作。我现在有一个分割。那我们在黎曼河那边呢，曾经讲过一个事情，但是大家一定都没有注意到，因为我们在现在之前其实用不到，就是说分割不见得要等分割，只要这个分割随着 n 的变大，它会趋近于零，每一段都会趋近于零的话，其实就可以拿来用作黎曼河的定义。然后当 n 趋近无穷大的时候，它一样会趋近于定积分。OK， 那现在我们要用到，所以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式子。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式子。这个式子呢，我现在用黎曼河来把它写一下。i 等于1到 n， 所以我不妨假设有可思议 i， 它是落在 xi 减一 xi 里面，好，但是呢，还是我这边写，还是我这边取好了，看看我跟讲义上一样好了，我取 eta i 的这边，我先取好了。eta i 大于等于 ti 减一，等于 ti， 那我这边令 eta i 等于 g ti， g 写错，可 ci 是等于 t eta i， 然后因为递增的关系，所以我知道这个会大 xi 减一 xi。也就是说呢，我在每一段里面，譬如说这边我取一个点，这个点我叫 eta i， 那我在这边呢，它会印到这里来，这一点我叫可思议 i， 其实是这个意思。所以我在这边取等分割，而且我在每个分割里面取一个点，就像当初做黎曼河一样。那我现在印过来以后，有一个不是等，但是还是分割，然后每一段里面呢，还是有个对应的点。那我现在在这个地方，我就用最普通的这个写法，我写 ci delta x i， 我这边应该要写一下，这是 i。 好，这是一个黎曼河，这个黎曼河看起来跟我们当初学黎曼河的时候一模一样，但是这里面有一点点不一样，就是这个 delta 我必须要写成 delta x i， 因为它每一段不一样长，但是我知道，当 n 趋近无穷大的时候，它会等于GA 到 GB FDX。好，这个是没有问题的，这是从黎曼河我们知道。好，现在重点是我怎么样跟左边那个联系起来，所以我现在写成这样子。好，一样的这个式子，就我要把它加起来，所以本身是没有变的。那这个式子呢，因为这个可 ci 事实上是等于 g eta i， 所以我就把它写成 f g eta i。 我现在要做的事情就是我很努力的想要把它写成跟 t 有关的黎曼河，
本来是一个跟 x 有关的黎曼和，我现在很努力的想办法把它跟 t 扯上关系哦。所以呢，这个可 ci 啊，这个倒好，因为可 ci 就等于 ga 塔 i， 所以我就选一个像这样子的东西。那这样子的话，就变成左边的那边的 eta i 的函数。好，好，这没有问题。比较麻烦的是这个 delta xi。我要跟，因为我想要写成 t 的黎曼和，所以我知道我这边一定要写一个 delta t， 哦，这样才有意义，因为我要写成 t 的黎曼和。所以唯一的问题就是，那这边怎么办？那现在什么都不知道，所以唯一的方法就是我只好把它写成 delta xi 除以 delta t。哦，这有点赖皮，但是至少这样子保证左边跟右边完全一样，而且右边现在看起来有点像 t 的黎曼和。哦，虽然这个式子是从左边写过来的，但是我们很努力的把它翻译成t 的黎曼和的样子。好，所以我们现在写成这样子。所以大家先确定一个事情，就是现在这个式子的等号是完全成立的。好，因为这个式子其实跟这个式子是完全一样的。OK， 这有时候有点奇妙。好，因为左边是一个 x 上的黎曼和，右边是一个 t 的黎曼和，怎么会一样呢？但至少就数值上来讲，我现在是把它弄成一样。OK， 好。所以这现在从这边看起来呢，其实看起来就像 t 的黎曼和。现在只有一个问题，就这东西到底是什么？好，我们要处理这个事情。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 delta xi， 哦，是，所以这个 delta xi 除以 delta t， 其实是等于 g t i 减掉 g t i 减一除以，对不起，这是 delta t。这是 ti 减掉 ti 减一，哎，这是说不熟，其实还有点熟，对不对？所以你现在想想看，这个东西其实讲的是什么？所以你记得这个平均值定理。好，依照平均值定理，这个地方是等于某一个 g prime。我这边还有符号吗？看一下。好。还有一个，所以我写成 theta， 好，然后这个地方是 ti 减掉 ti 减一，好，这个是平均值定理，好，平均值定理知道这件事情，那这个刚好就是我们要的，因为这个就是 delta t， 好，或者说你就看上面这个，这个因为可以写成它，所以现在这个除以这个呢，其实是等于 g prime。theta i， 然后呢，这个 theta i 是在 t i， 好，这样写好，大于等于 t i 减一，小于等于 t i， OK， 所以是不同的点。所以换句话说，你可以把这个东西现在重新解释成什么？解释成我这一小段，当我印过来以后，它那个长度的伸缩率，哦。也就是说，它可能过来一点，稍微放大一点，然后或者它印过来稍微少一点。那这件事情其实可以用它的导数来解释，就是导数基本上就是放大缩小的意思。好，那这样非常好。所以我们现在对这个事情突然之间有个理解了，因为从这个地方写下来，我知道它其实是长度伸缩率的意思，也就是当我变换的时候，长度中间有个变换。所以现在重新写下来就变成 g prime theta i。delta t， 这一次，哦，这一次写，当你写到这边的时候，这个已经完完全全是一个 t 上面的黎曼和了，因为这个函数是一个，就是 f 跟 g 合成以后的函数是一个 t 的函数，这个是一个 t 的函数的微分，但还是一个 t 的函数，这 delta t 是 t 本身的分割，所以整个来讲，它现在已经全部变成 t 的黎曼和了，所以呢，我们就可以很放心的写。当 n 趋近无穷大的时候，依照我们以前写黎曼和的习惯，它从 a 到 b， 然后这个就是 f g t， 这个是 g prime t 啊 ，d t 这两点虽然不一样，但是当 n 趋近无穷大的时候，它会挤到同一点去，这样子，所以写成这样。所以从这个地方我们就得到，好，这两个相等 ，OK。那这个解释呢，是完完全全透过黎曼和，这里面没有连锁法则。好，重点是平均值定理，反而不是连锁法则。
那平时定理到底用在做什么啊？用来说明呢这个长度的变换率啊，就是在这个地方它插了一个 delta x 除以 delta t。我们现在把它解释说，你是从 t 这边印到 x 去的时候，中间长度发生了变化。那这整个解释呢，你要记在心里面啊，至少这一堂课。因为等一下呢，我们要去导这个二重积分的变换变数，那它其实需要这个想法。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在我开始进行这个两个变数的变数变换之前，其实现在需要做一件事，哦，什么事情呢？就是我需要了解这两个变数的变数变换大概是长什么样子，哦，那以前因为是函数，我们刚刚做的是 x 等于 gt， 好，哦，那这很简单，这就是实数到实数，哦，那我们说它做了一个变数变换，把 t 换成 x，x 换成 t。好，像这样子。所以在两个变数的时候，其实我们要做一个类似的事情。那这个我们在前面呢，在连锁法则那边其实有碰过哈。那但是我们没有很明显的用到它。上礼拜我们谈极坐标也差不多用到啊，但是我们也没有很明显这样想。就是现在我要做的是两个变数到两个变数的变数变换，好。那这个跟我们以前学两个变数函数略有不同，因为两个变数的函数是 R2 到 R， 就是两个变数的函数是这样子。但是我们现在不行，因为我们要做变数变换，所以是两个都要换。所以现在我们要做的是一个平面到平面 ，R2 到 R2 的变换。这个变换我可以写成这样子，假设这个是 UV， 这个是 XY， 所以你如果模仿这个式，你可以说我写成 XY 呢。等于 f u v， 好，你可以写成这样，就是把 u v 呢换成 x y， 或者说把 x y 表现成 u v 的函数的意思。但是目前我这样写的只是一个符号而已啊，到底它是什么意思？所以比较清楚的写法其实是这样，应该是要写成 x 等于 x u v，y 等于 y u v， 好。因为它简单的讲，它就是要给一个映射，或者说给一个函数。这个函数呢，是从 R 上面的一个点，它就要很清楚的告诉我它映到这边的哪一点。那既然是这样的话，我要知道这边的哪一点，那就是要告诉我那边的 x y 坐标嘛，对不对？那既然是这样，那也就是说，任何一个 x 呢，它要表示成 u v 的函数 ，y 也写成 u v 的函数。那这样子的话。在 UV 那边有一点，我就带进去这边，我就得到我印过去那一点的 x 分量，我带进这个就得到 y 那边的 y 分量，好，那这样子我就得到一个我想象中的变数变换，就这个式子。好，那这个式子在我们前面的这个课堂出现过好几次，我刚刚说了，好，其实包括梯度啊都可以想成这样，但是你们最好赶快忘掉这件事情啊，因为梯度的解释跟这个的解释不太一样。好，在这边我要换另外一个观点来看待这件事情。好，所以我们要做的事情是说，我要来习惯一下这边到底在做什么。所以我举个例子，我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因为你要了解这个变换，就有点像你要了解函数，你要了解函数最好是能够做函数图形，这个我们知道。如果你能够画函数图形，你能够看到，那是最好。不过这件事呢，在这个地方啊，它踢到铁板了。为什么？因为你要画这个图形，首先你要先讲这图形到底是什么意思。也就是说，你需要有一个空间，这个空间能够标示从 x y 印到 u v 的这种点。如果依照你以前函数图形的做法，这边需要四维空间。好，因为你要有一边是 R2， 另外一边是 R2， 有点像这样。好，就是以前你要画函数，这个地方你要有一个是 t， 有一个是 x， 你需要两个坐标，你才能画出中间那些变化的点嘛。所以你如果要画这个的话，你这边要平面，这边要平面，你需要四维。这个想必大家都没办法啊，我也没办法。所以通常在这个情况，我们的方式比较像刚刚做这个东西。好，就是说我退而求其次，我就是做。在这边的点，我怎么样印到那边的点？好，那我现在用一个例子来说明，大致上怎么看？我举的例子很简单。好，假设 x 等于
2u y 等于 2v， y 等于 2v。 好，这其实这例子好像有点太简单了。好，对不起，二分之一。好，先确定一下，虽然很简单，但 它真的是从 uv 这个平面印到 xy 这个平面的一个关系式哦。因为 UV 平面上，你随便有一个点，你带进去，你就会得到一个 XY 点，好，这没有问题。好，所以我们来画一下，这个是 UV 平面，这个、XY 平面印过来，假设我把这个叫做 F， 好，就这样子。好了，我随便先举几个点，譬如说原点。你现在把 u 等于0 v 等于0带进去，所以你也得到原点，就对到这里来。好，所以你至少知道怎么对应哈。所以譬如说10这一点，你先印过来，那10，所以这个一带进去得到20，所以事实上它对应到的是这一点。好，譬如说它对应到这一点 ，OK， 就像这样子。所以这就类似描点哈，你这边带一个点，我在这边对应一个点，这边带一个点对应，这边画一个点。好，类似这样子。那当然这不是最聪明的方法，因为看起来有点混乱。好，当你多标几点以后，你其实这边就有点混乱。所以比较好的方法是怎么样呢？比较好的方法是用坐标轴。好，如果我知道这条坐标轴印到哪里去，譬如说这边的坐标轴都很好。好，把这些格线画出来。我如果知道这些格线印过来长什么样子的话，那我对这个东西多多少少就有点理解了。好，这是它的基本想法。所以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譬如说这条线，这就是在这边，这是 u 轴 ，u 轴是 v 等于0的意思。所以你现在考虑所有 v 等于0的那些点，那通常我们的写法就是 v 等于0，所以就写这边是0，但是这边呢随便，所以我找个 t 好了，想成是参数式。这条线呢，就描述了这一条线，对不对？啊 ，t 0这条线，它描述了这个，它是这个 u 轴的参数式。那你现在看 t 0印过去印到哪里去 ？t 0印过去的时候 ，t 印到2 t， 所以它其实印到2 t 0。好，那这样子的话表示什么？这表示 u 轴这个轴印过去的时候，全部印到这条线。好，虽然它多了一个，但是你从参数式的观点，你如果重新要解释这个东西是什么，那其实就是 x 轴。所以我们知道呢 ，u 轴印到 x 轴，好，这看起来好像没什么，不过反正就这样。所以我们再看下一个，那是这条线呢？这条线是v 等于1 v 等于1，所以我们换一下，把它写成1。那这样子的话，对应过去1呢，对应到二分之一。所以变成2 t 二分之一 ，t 可以随便的变。那既然 t 可以随便的变，所以这条线是什么？这条线其实就是 y 等于二分之一，因为它印过来。所以我假设这边的坐标轴，我把它，我先画一下这边坐标轴的对应方式。所以我们刚刚 u 轴先印过去，印到这条线。好，然后刚这条线。先印过来呢，不是这条线哦，好，它印到的是二分之一，所以它其实印到的是这条线，好，像这样子，好了，它没有斜掉，是我斜掉 ，OK， 这样子，然后所以一样的道理 ，v 等于二，所以印过去是什么？那就是二，所以印过去的时候呢，这边变成一，所以呢，它是从 v 等于二呢印到这边变成 y 等于一，好。所以变成这样子，所以同样的道理，下面这几条线，哦，现在变成，好，那完全一样的做法，好，这个我就不仔细讲，但是完全一样的做法，你也可以讨论这些线，哎，我以为这个完全不一样的颜色，看起来完全一样。好，希望你可以分辨出来，这有点点绿色。好，这个很明显吧？好，它只是在这个黑板上看不明显而已。好，我们来看一下。好了，我写一个例子好了，相同的哈。
假设 v 轴 ，v 轴就是 u 等于零，所以是零 t， 它印过去以后变成零二分之 t， 所以呢，它还是印到 y 轴，哦，就是 v 轴印过来是 y 轴，这个没有问题，印到这里来。但是这条线，哦，这个是 u 等于一，这条线是 u 等于一 ，et 印过来以后呢，这个地方变成二。好，变成这样子，所以呢，它其实是 x 等于二这条线，所以它印过来以后得到这条线。好，所以在下一个 u 等于二的话，印过来会得到这条线，然后这边得到这条线，这条线。变这样，就是我这边的格子，在我印过来以后呢，就变成这边的格子。然后你可以看到这格子发生了什么变化，正方形变成长方形，它在垂直方向缩成了原来的二分之一，在水平方向放大了原来的二分之一。好，所以譬如说这个格子，在经过这个映射以后，它变成这个格子，好，像这样子。那所以，因为这个看起来其他地方发生的情况都一样，所以你大致上你就知道这个映射呢是从这个平面印到这个平面，感觉它好像橡皮一样啊，把它往这边一拉以后呢，然后这个地方就被压下来了啊，就变成这个样子，就做了某一种伸缩，做了个形变，这样子。然后你可以在这里面问很多问题。哦，这边可以问一些基本的问题，譬如说什么？譬如说，你在这个地方，假设本来有个单位圆，啊，因为我们刚刚画这个直线实在太简单了。假设这个有个单位圆，请问印过来以后变成什么样子 ？OK， 那这个东西的回答，好不好？先拉回来。所以你要仔细回答，你需要计算，啊，因为这是圆。但是你可以稍微去猜一下，那这个猜法呢，大致上就跟以前你标定坐标差不多，反正这一点印到这里来，所以我知道它印到这边，这一点呢印到这里来，所以我知道有这一点，上下两点印到这边，所以你知道在这边，好，所以这个圆呢，经过这个变换以后，圆往两边拉长，上下呢凹下来，这东西像什么？当然像椭圆嘛，对不对？就这个地方过来，所以你大概可以瞎画一下，反正看起来就像这样子。好，比如说这样子，但是你要说明它真的是椭圆，你要做点力气，你要花点力气了。OK， 所以一个方式是这样。好，我先讲一个比较啰嗦的方式，比如说有一个圆，单位圆 ，u 平方加 v 平方等于一。好，第一个方式。我想个办法去描述这个圆啊，所以我第一种方法，我令 u 等于 cosine t，v 等于 sin t， 或者我就写成这样 ，uv 等于 cosine t，sin t， 就是我用参数式来描写这个圆。那这个做法并不奇怪，因为我们刚刚在处理这些线的时候，就是用这个方法，哦，所以这其实是一个合理的方法。就是我刚刚在描述左边的线印过来到底是什么线的时候，其实我已经用了参数式了。好，所以我现在针对刚刚这个圆呢，其实我就用了参数式来描述它，那非常合理。那这个映射呢，在这个情况之下，那因为 x 等于二 u， 所以变成两倍的 cosine t；y 呢等于二分之一 v， 所以印过去变成二分之 sin t。所以cosine t sin t 这一点印过去的时候，它会变成两倍的 cosine t， 好，二分之 sin t， 好，所以如果人家高中啊老师有讲过椭圆的参数式的话，那这就是一个椭圆的参数式了，好，而且你还可以写得很清楚，这是 x 平方除以四加上 y 平方除以四分之一等于一，好，标准椭圆这样子，所以就可以得到这个做法。但是呢，其实还有另外一个办法，而且这个办法就很多应用上的情况，其实还比较容易，哦，因为你想到要求参数式啊，
你就有点心虚啊。为什么？因为你知道参数是没几个啊。那你如果要处理很多图形的那个印过去是什么东西啊？那这样可能不够用。所以还有一个方法，这个方法是这样子。这刚刚头看有点暴力，好，不过它其实是对的。你先去研究 x 和 y 中间的对应关系到底要怎么样把它换过来。x 等于 2u，y 等于二分之 v， 啊，本来是这样。所以这个相当于，因为你刚刚是从这个地方把它印过来，所以其实我可以倒过来想，我可以想说这边印过去是怎么回事。也就是说，你把中间啊这两个变数的关系式把它写清楚。我既然可以从 uv 印过来，所以我可以问一个问题，就好像反函数一样，我从这边印过来，我现在可以问说，那什么，这边的如果这边有个数，请问这边到底是什么数对应过去以后变成是那边的点啊？比如说这边有个点，请问我这边哪一个点对应过去是它？那当你问到这个问题的时候，你要解决就是一个类似反函数的问题。那这个情况很简单，因为 u 就等于二分之 x，v 就等于二 y。好，这其实就是它的反函数，但是我不讲的那么清楚哦。那我的意思只是说，它中间有一个这样反过来的对应关系。那这样的好处是什么？这样之后，你看 u 平方加 v 平方等于一，你现在可以问说，我现在从 x y 那边来表现是什么样子？所以呢，你现在 u 等于二分之 x， 把它写下来，就得到二分之 x 平方加上二 y 平方等于一，这个就是这个式。哎，我把它擦掉，对不起。四分之 x 平方加上四分之一 y 平方一，好，你看一下，这个其实就是四分之 x 平方加上这是四 y 平方，所以是四分之一 y 平方。好，就是这个式子。这样，这是第二个方法，而且显然这个方法，假设你能够解的话，它会比较好用。好，所以很多情况其实我们都是用后面这个方法。那这个方法呢，完全可以倒过来问类似的问题。譬如说，假设我现在问的不是这边有一个圆 u 平方加 v 平方等于一印过来是什么样子，我反过来，好，借用一下这边的空间。你也可以问说，譬如说 2x 加 3y 等于1，这条直线，请问这条直线本来在这个地方，好，这个我画的我稍微写简单一点，好， x 加 2y， 好，我们忘掉这个圆，好，好 ，x 加 2y 等于一，在 xy 这边喽，所以它的直线是什么？x 等于一，啊，过这一点，然后加 2y， 所以是 x 等于零 ，y 等于二分之一，哦，刚好是这一点。好，所以你有一条直线长这样，各位看到这条线吗？勉勉强强，这条直线，好。请问，你现在完全可以问，请问它是从这边的什么线印过来的？好，我把这些圆擦掉，比较难擦一点。Okay. 那你的做法呢？可以用完全类似的这个做法来做。你可以用参数式，但是其实可能不太需要了。好，因为你有了这么清楚的变换关系之后。x 加 2y 等于1，你现在可以重新用 x 等于 2u， 将 2y，y 是二分之 v， 所以变成这样子，所以就变成这个式子。好，这个地方是利用这个变换式，那这样得到的话就是这条直线二分之一 v 等于1。好，大概像这条直线，它就从这条直线印过去了。好，大概就像这样。那我想我不用讲太多，因为主要是，就这样讲，在这里面的重点哦，就是在做像这类的变换的重点，其实就是在于你能不能够把这个写出来。如果你能够写，事情会简单非常多。
所以在这里面呢，其实是基本上你要做的是类似这样的练习。不过很不幸的，我现在给你的是最简单的例子，那我也不会做很难的例子啊。但我们在后续呢，我们会看看陆陆续续看到某些例子，那你只要会做这些大概就可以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课本，先看249页的例 4.2， 这看起来很恐怖，我连写都不想写。好， xy 等于 fuv， 你如果刚刚觉得我的例子太简单，这就是一个恐怖的例子。中间的变换呢， xuv 等于 2u 加上 u 平方减 v 平方减 uv 平方， yuv 呢等于 2u 加 v 减 u 平方加 u 平方 v， 好，非常伟大，这样子。好，那这个例子的重点不是请你去画出这个图，好，所以一点都不要担心，完全没有这个意思，因为这个如果我自己来画，也要花上很长一段时间。它的重点是下面这个说明，你有看到三个图，对不对？好，你有看到三个图，那最左边这个图，好，画的是 u 等于一 ，v 等于一，好 ，u 等于零 ，v 等于零，这四条坐标轴从 u v 印过来的时候，印到 x y 以后长的样子，好，果然是一看就知道你要花很多时间，一条就足够考一个期中考这样子。好，那现在有很多条，好，看到了没有？就左边的图，好，那中间这个图。中间这个图是我把坐标轴现在取成 u 等于 0.1， 好 ，v 等于 0.1， 也就是说这个图我本来在画的是，哦，就是说从假设用原来这个图 uv 的话，我本来画的是这一格，好，我本来画的是这一格，就我刚刚讲的是说这一格呢，你在印到这边来的时候啊，它就画成这个鬼样子，哦，就画乱七八糟的一条曲线，可能长这个样子。好，比如说像这样子。那中间这个呢，是说如果我不取这么大一格，我现在只取中间的1%，也就是说我取 0.1， 我故意把它画大一点，但是其实很小，我这样画都太大了。就是我现在取把它割成100份。我现在取 u 等于 0.1 v 等于 0.1 跟 u 等于 0 v 等于 0 这一小格在印过来的时候呢，我稍微把它放大一点，你就看到中间的样子了。好，比起刚刚左边那个大概中间有1%，但现在放大就变成像这个样子，是吧？稍微好一点，对不对？那假设呢，没有，我再把它取1%，也就是说我现在取成1/1000了。好，这边我取成 u 等于 0.01 v 等于 0.01， 取得很小很小一个方格，你现在印过去的时候，突然之间呢，整个东西就变好非常多，好，看起来像什么？那一格现在看起来像平行四边形， OK， 那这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讯息，为什么？因为我们在做二重积分的时候，哦，如果你要模仿刚刚单变数的例子，你其实一定要做一个下面的事情，就是你要知道我在譬如说刚刚取的左边这边，我本来是做等分割嘛，在二重积分的时候，等分割相当于取长方形，哦，我等一下会仔细解释，但我们先把这个概念先听清楚。在左边这边我取长方形，但是我印过去以后，你现在从我们这个举的例子啊，你可以知道它印过来这些格子啊会变得很复杂， OK， 但是没有关系，因为我们取黎曼核的时候，这个重点是你的 n 跟 m 要趋近于无穷大，当 n 跟 m 趋近无穷大的时候，相当于你左边取的长方形要取得很小很小。那是这个例子呢，我是要让你知道，当你把它取得很小很小的格子的时候，你印过去基本上是长方形。那这样子的话呢，它就会让我们刚刚在这边做这件事。好，我们刚刚有一个长度的变化率，对不对？伸缩率。那我们稍微就是幻想一下，你现在在做二重积分的时候，很可能你会碰到类似的事情。虽然我还没有真的去写，哦，我很可能要做的就是从这个格子印到这边这个格子中间的面积的变化率，哦，我很可能要用到这件事。那这个面积的变化率本来是很难处理的，可是呢，当我把它弄到很小很小，你发现它是平行四边形的时候，突然之间啊，你就觉得你好像可以做什么事情，哦，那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事实。因为有了这个之后呢，我们就真的可以想办法呢去做二重积分的变换变数。
那这个是等一下我们要讲啊。那我现在可以先把这个架构先写起来了。OK。所以我们现在来模仿一下，我刚刚在这边哦，我在做的是 F 跟，所以我们现在想象呢，Omega， 我看一下我用哪边做 Omega， 好，让我们来回来看一下这个问题大概是什么，好。这个问题一开头应该是说你有一个二重积分，啊，就是你有一个二重积分在这边，然后我要做，我想要说明某种变换变数的方式，得到一种公式，这个公式呢基本上跟你在做单变数的时候类似，所以我就先把这个变数变换写下来，啊 ，x u v y 等于 y u v。这是变换。那我要模仿单变数，刚刚我在上一堂课讲的黎曼和的方式来处理它，所以我们就得回到这个黎曼和的形式。那在上一堂课的时候呢，这个 f(x, dx 这个东西是在右边，哦，左边是 t， 就是从 t。经过 x 等于 gt， 好，换到 x 这边，所以我现在如果要处理这个的话，我也要把 x y 的部分写在右边，所以这部分是 x y， 好，这部分呢是 u v， 好，这样子，所以我现在就模仿前面做的事情，所以在左边我先写标准的分割啊，因为这边比较好取，虽然后面我们理解这边可能会有一点点稍微难一点，但是我们先做简单的部分。我在 U V 这边呢，我现在假设哈 ，Omega 应该是这样讲啊，这个 Omega 是我本来在这边的这个区域，然后你因为有这个变换的关系，所以这边呢，你想象这边有另外一个区域 Sigma， 经过这个变换的时候，它印到这个区域。就好像我们刚刚在做的那个简单的例子，反正譬如说一个圆，我印过来变成椭圆，那这就是一个区域印到另一个区域的意思，好，把它的内部印到这边的内部。你如果觉得这个图太抽象，你就想刚刚的圆跟椭圆，好，譬如说这样，像这样子。所以呢，我在左边这边有一个对应的区域叫 sigma， 好，本来没有的，那是因为你有这个变数变换之后，我现在假如在这边呢有一个区域叫 sigma。好，我把这个区域取出来之后，我现在呢要在 Sigma 这边做二重积分，因此我去做它的标准的做法，就是我做分割，所以我取这个是 AB， 这个是 CD， 我用一个长方形把它包住，然后利用长方形的分割，所以呢我在这边取 A 到 B 中间做等分割，好，从 U0 到 UM， 然后其中 Delta U 是 B 减 A 除以 M， 那这个是等分割的单位。然后垂直的方向呢是从 C 到 D， 那我取 V0 等于 C，Vn 等于 D， 好，那中间取等分割，等分割以后有 delta V， 好，不要你们看得清楚 ，delta V 是 D 减 C 除以 N， 这样子。那如果模仿单变数的话，那这个分割大概基本上做完了。所以呢，我对每一小块我给它取一个名字叫 sigma ij， 这就跟我们当初来做二重积分一样。sigma ij 呢，反正就是这里面的某一小块啊，一小块叫 sigma ij， 就是第 i 段的 u， 第 j 段的 v 啊，然后所决定的那个长方形，取定之后，然后我在这个区域里面啊，它的面积呢就等于 delta u 乘上 delta v， 这样子。好，这个是为了做二重积分而准备。那其中我在每一个这个区域里面呢，我就取一个点，是叫 CI 跟 eta j， 好，那就是我们要取的某个特殊的点，这样子。所以这个位置跟我们要做黎曼和的准备是一样的，好，那等一下我们就再过来就会变成你要取这个包含在这里这个区域里面的那些长方形，然后去写黎曼和。OK， 好，这个准备是这样。不过很不幸呢，
你要先写的那个积分啊，其实是在右边，因为你本来要做的是在右边。你现在写的这个左边，其实就跟刚刚单变数一样。我从单变数取了等分割之后，在 t 这边取了等分割之后，后来印过去以后呢，是在 x 那边。好，我在这边图再稍微画一下。这是 t， 这是 x。我们刚刚从 a b 这边我做等分割，到了这边变成 g a g b， 哦，它可能变成不等分割。那这个不等分割反映在两个变数的情况，就是说它可能变得乱七八糟，稍微乱七八糟一点这样子，好，就是不是那么的均匀。那这就跟你在单变数发生的情况完全一样。我刚刚从左边这个看起来很规则的，先印过来以后变成不规则，好，所以这两边的对应你可以看一下。但是呢，我在这边先做的是这边的黎曼和，因为这是你本来的函数的黎曼和，好，所以我们现在要做的其实是这个步骤。我现在要先把右边这部分呢写成黎曼和 ，OK。那这个地方呢，你要用到一个我们还没碰过的二重积分的黎曼和的写法。也就是说呢，如果我在这边把它割得越来越细，我印过来这些线，我画的这些线就是这些线印过来的样子，好，那这些线呢其实就是坐标线，你可以这样讲，好，这条线就是 v 等于 c， 啊，所以印过来以后，这条线就是 v 等于 c 印过来的所得到的线。所以其实我现在画的格子就是这些格子印过来的样子，那就跟我刚刚做的那些事情很类似，哦，所以当然你在这个印过来的时候，这边有一个格子，这个格子呢就是 Omega IJ， 这是 Omega IJ， 就是你透过 Sigma IJ， Sigma IJ 透过这个函数印过来的那个区域，我叫做 Sigma IJ， Omega IJ， 对不起。所以呢，这个是 sigma ij， 印过来以后变 omega ij。所以虽然右边这个图看起来比较好，比较有趣一点，好，弯弯曲曲的这样子，但是呢，它其实是中规中矩的，把左边这个图把它翻译到右边来，好，它只是看起来好像你经过那个哈哈镜，经过变形，只是这样子而已。OK， 那这些格子呢，都是一个一个对应的，把它对应过来。OK， 那中间特别的是这个点。这个点，我把它印过来以后呢，这边也会得到一个点。但是这一点的坐标呢，比如说要详细的写下来，我先用一个 xij 把它标志，把它写下来，就是说这个点印过来，我把它叫 xij。哦，我用一个类似粗体的方式把它写下来，因为这个看起来是有一个坐标嘛，哦，因为它是一个平面上的点，所以我有一点点想用类似向量的方式来标示它，或者说点坐标来标示它。但是我要给它取个名字，所以我叫做 xij。 那你仔细去写它，假设你很仔细写下来，它其实就是这个样子，好，就是可 ci eta j 透过 x 去计算得到 x 分量，然后透过 y 的函数计算得到 y 分量，其实就这个意思而已，没有别的意思。 OK， 所以这个是实际上计算的结果，那这个是它的名字，只是这样而已。 OK， 所以这样子的话呢，任何在这边取的可 ci eta j 这些点印过来呢，都会有一些对应的点。好，到这个步骤就跟当初我们在做单变数的时候的第一个层次全部都做完了。哦，当初这边也是有 eta i， 然后印过来变成可 ci 这样子，哦，每个点有对应到，大致上这样。好，这是第一个，就是准备层次。好，我们的准备大概是这样。那现在要写这个黎曼和呢，你现在要好开始要注意一下，我们写这个黎曼和，所以依照前面的黎曼和一样 ，ij 等于一到 nm， 哦，就是把所有的这些部分把它写下来，但是因为它是一个区域，所以我们必须要写 omega ij 包含 omega， 这是二重积分的定义，就是我只算好，就跟你这边你只算这边的一样。在这边是这四个，印过来的话就是这四个。哎，这边怎么多一个？我多画了一条线，是吧？好，这样子，好吧，我可能多画了一条线，其实我刚画了老半天还是画错。好，还是这样子。所以一二三四。一二三四，好，现在对应过来是这个样子。
好，所以我现在取的是那些包含在欧米伽里面的这些格子，然后呢里面某个特殊的点它的函数值当作高，哦，所以是 f 的 xij 这样子，也就是那个点，就是我刚刚讲这个 xij 这个点，你现在呢对应到函这边这样写，不是 f 好吧，还是我就好好的把它写下来，就是 x，但是我这样写可能不是太好，我还是写成 xij 好了。哦，就你暂时知道我的意思就是那一点的意思，那一点的函数值。好，那记得这个地方呢，这是一个平面上的点的名字，有点像向量的，有点像一个向量，所以它其实是有 xy 坐标跟 y 坐标，所以你这个函数才能够做，因为这个函数是一个两个变数的函数。好，这样子。然后后面呢，这个是它的面积，我们给它 ij。所以这个地方其实我做了某个事情，就是说就跟上次我们在讲极坐标一样，这个虽然是一个不规则的区域，但是呢你取的那个高度跟下面这个区域你取的是一个柱形的东西，就是你在做体积的时候你做的是柱形，所以虽然是弯弯曲曲的，但它有点像这样子，好吧，譬如说这样子，然后它其实是一个柱形的区域，它还是这样子，好，譬如说像这样子，所以这个体积呢，因为它是底面积乘以高，所以虽然下面这个区域呢比较不规则，但是就柱体体积来讲，它还是一样，就是它是底面积乘以高，所以你在写涅曼荷的时候仍然是这样子，这个就是底面积，这个就是高，这样子。然后你取那些欧米伽 ij， 包含欧米伽，把它写下来，当作你第一阶段的黎曼荷，这是 x 方向的，哦。那我画这个图呢，因为太简陋了，所以你只有四块，所以你会觉得，啊，实在差太多了，哦。但是它其实是一样，当 n 跟 m 趋近无穷大的时候，当你把这些格子分得很细很细，这些格子都分得很小的时候，我这些地方呢，它会慢慢的堆满整块区域。当它印过来的时候，这边对应的分割也会把整个区域都布满，啊，其实是一样的。所以在这个原则之下，啊，我写了这个黎曼荷。所以这个黎曼荷不是我们前面学二重积分那个规矩的，利用长方形所写出来的黎曼荷。它比较像是，我们在讲，就是说，当我把这个区域，虽然我是乱七八糟的分割，但是这些分割会随着 n 跟 m 趋近无穷大的时候，它会越来越小，所以它仍然满足这个黎曼荷基本的要素，就是它把那个缩到很小很小。好，用这个方式来写，所以我把它写成这样子。好，那我现在写的这件事情呢，就是单变数的这个，所以我现在把它擦掉，我们一个一个把它换过来。所以我知道呢，在 m 跟 n，n 跟 n， 啊 ，m 跟 n， 当它趋近无穷大的时候，这个就是 omega fxy da， 好，因为这个就是你当你要写成这二重积分的黎曼荷，这样子，这个黎曼荷唯一跟以前不一样，就是它的 omega ij 长得比较丑一点，啊，或者反观你可能觉得它觉得比较有趣一点，这样子，好。那现在我们要接下来做这一步，因为这一步是关键。好，你能不能做这个变数变换，就是这一步。所以我开始翻译它。第一个 ，fxij 这个指的是这一点，但这一点呢，其实它就是这个。好，所以我可以把它写下来，变成 fxi eta j y。di eta j， 好，其实是这个，所以这个就是这个，好，这是第一个翻译，因为 cos di eta j 我已经跑到 sigma 那边去了，左边那边去了 ，uv 那边去了，这样子，好，但它是同一个值，后面呢这个 a omega ij， 我们刚刚已经做过一个投机取巧的方法，好，就是我虽然不知道它是什么，我就先写下来。所以我先写成 a sigma ij， 然后这个地方呢写 a omega ij， a， 好，把它写成这样子，好，这样子的话我可以把这个也擦掉了，因为这是我模仿它的写法了，我把它写下来。那这个写法还没有到完完全全是 uv 的样子，但是你可以看到，我的努力，哦，就是这个地方。这个地方 sigma ij 是属于 sigma ij， 就是左边 uv 那边的黎曼荷的写法，
事实上你可以把它写出来，它就是 delta u delta v， 所以这样看起来更像黎曼和。其实就这个式来讲，它差不多就是了。现在唯一的中间不知道的就是这个。好，那这就是我刚刚前面要讲的那个面积的变化率，也就是说，在这个地方它差的是我 sigma ij， 好 ，sigma ij 在这边有一块，这个 sigma ij， 你现在透过 f 的变化把它印到这边来，变成 omega ij。我想要问，好，我想要问这个面积啊，在经过我这个变换以后，到底差了多少倍？意思类似这样子。这就跟我们刚刚在做那个单变数的时候，那个长度经过变化以后，它有一个伸缩的变化率。现在问题就是在这个地方，面积的这个这已经不只是伸缩了哈，它已经这样子微微的变化。好，那请问这个变化率大概是什么？所以我们要处理一个类似刚刚这边做的事情，但是呢，这边因为没有平均值定理，所以我们要比较仔细的来说明这些。那这边我把它擦掉了，因为到这边。最重要的事情就是，好，就是我刚刚在处理这个面积变化率的事情。那我们现在来看面积变化率是什么？那这边最重要的事情就是我们刚刚讲的，这边一块区域，好，这是 delta u，delta v， 这是 omega ij， 啊，对不起 ，sigma ij， 在你印过来之后。本来是乱七八糟，但你记得我们刚刚最后面看到那个例子，当你把它割到很小很小的时候，它印过去的时候，差不多是平行四边形。好，那这个基本上是一般来讲也是对的。那原因很简单，因为我们说过，当你把它你看很小很小的时候，它差不多函数可以用什么来取代呢？那个图形可以用它的切平面，好像类似这样的东西来取代。所以它是比如说类似线性的这种东西，所以你印过去的时候呢，它变成一个平行四边形，这个是可以理解的。好，它其实是这个想法的推广，只是说我们没有机会把它写得比较清楚。那其实这就是机会，其实我现在就是要稍微把它让你看到一点。好，但是你得假设它是这个样子。所以呢，我假设它印过来以后，它其实看起来像这样子，这个就是 omega ij。好，是 omega ij。那其中这一点，啊，我们刚刚讲，因为是 sigma ij， 所以这个就是 u i 减一 v， 啊，这字可能字太小，我把它写大一点。是这样，这是 sigma ij。那我印过来以后，这几点呢？我先把它标出简单的，所以这是 x i 减一 j 减一，好，先让你看到它的样子。好，是这样子，所以它有四个点。那我们假设它非常靠近平行四边形，平行四边形面积你是会算的，对不对？平行四边形面积其实是这两个向量，这两个向量你把它摆到行列式里面，然后去写一下，你就写出来了。OK， 所以现在看起来呢，我们唯一要做的就是把这个向量算出来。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向量，所以这个向量呢是 x i j 减一减掉 x i 减一 j 减一，好，是这下面这个向量。这向量把它写出来，好好的写下来，我们就得到 x 的。UI 啊，不是 UI， 可是这样，好 UI 对 ，UI V J 减一，等一下，减掉 X UI 减一 J 减一，逗点，少一个 V Y。u i v j 减一，减掉 y u i 减一 v j 减一，这样子，这就是为什么我要把它写成左边这个样子，因为实在太啰嗦了，写起来是这样子。OK， 这个其实就是把这个向量把它写出来，这个向量的那个
就坐标写下来，然后这两个相减，你就得到这个向量。OK。好，那到了这一步呢，就进入我们会处理的范围了。为什么？因为这就是两个变数的函数，它是两个变数函数，然后这边做相减。这边呢，我们有一个类似平均值定理的东西，它就是线性逼近。好，那线性逼近的时候，就说这两点相减，好，就这个函数来讲相减，它差不多会等于边界啊，我是计算在旁边好了，好，不然那边空间不够，我就只算这一项 ，v j 减一减掉 x u i 减一 v j 减，好，这样子，它大致上线性逼近，这样相减，所以是边界 dx du， 好，这个是 u i 减一 v j 减一。乘上 x 的变化 ，delta x， 好，是 x 的偏导数，所以是乘上 delta， 就 u 的变化，不是 delta x，delta u， 所以是 ui 减到 ui 减一，好，然后再加上 dx dv， 好，这边我就不写了，为什么？因为这边的 v 的变化 ，vj 减一减到 vj 减一是零，这样子。你知道我在写什么吗？好，这个需要复习吗？好吧，先占一下位置。f a 加 h b 加 v 减掉 f a b， 大致上等于 d f d x a b 乘上 h 加上 d f d y a b 乘上，哎，对不起，这是 k， 好，就这样，这是线性逼近。我现在做的就完完全就是这件事情啊。A B 就是 U I 减一 V I 减一，所以 A 加 H 刚好就是 U I 是 A 加 H， 它两个中间差的就是 delta U， 好，所以这个其实就是 U I 减一加上 delta U， 就是你如果要看的话，这就是 U I 减一加上 delta U， 那这个呢是 V J 减一加零，也就是 delta V 等于零，因此这边写这边就是零，然后这个就是 delta U， 我干脆写成 delta U 好。好，所以依照这个原则，现在我可以把它写出来。所以这一部分就是 dx du， 好，大应该是说近似 delta u， 好，那这边有一个这一点，就是 u i 减一 v j 减，我先不写它，好，让它看起来比较干净一点。后面这边一样。它的变化是在 u v 没有变化，好，所以这边是 d y d u delta u， 好，大致上是这样。也就是说呢，这个方向，这个向量，它的变化其实都只跟 u 的方向变化有关，因为 v 的方向完全没有变，所以它大致上是这样。所以同样的道理 ，x i 减一 j 减掉 x i 减一 j 减一。它是等于，好吧，我再写一下好了。u i 减一 v j 减掉 x u i 减一 v j 减一，然后 y 的 u i 减一 v j 减掉 x 的 u i 减一 v j 减，好，这是 y， 好，大概是这样。所以呢，利用线性逼近一样，但是这一次变化的方向是 v 有变化 ，u 没有变化，因为这边是一样的 ，u i 减一 ，u i 减一，这是 v 有变化，所以呢，它 x v 然后 delta v d y d v 好 v 好变这样。好，非常好，因为 n 跟 n 均无穷大，那如果它变平行四边形。那因为它很小很小，所以我也可以用线性逼近。所以呢，这样写下来，现在得到这个式子了。所以现在只剩下一个问题。现在你有这个向量，好，我现在得到，我把它写在这里哈，这边，好，这边功成身退，需要空间。
所以现在问题是这个面积是多少，对不对？但是你现在有两个向量，平四边形，这个是 dx du delta u， dy du delta u， 这个是 dx du 哎 dv delta v dy， 好，变成这样子。请问它的面积是多少？那当然就是把平行四边形写进去了，啊，就是把行列式写出来。这边有绝对值，所以这个是 dx du delta u dy du delta u dx dv delta v， 好，变成这样子，所以一写下来就变成 dx dudy du dx dv dy dv。 好，严格的写这边要写 ui 减一 vj 减一，就是把它带到这几个里面去。然后呢，后面还有一项，还是我暂时还是不写好了，乘上 delta u delta v， 因为这个要拿出来乘起来，就变成这样子。好，把这擦掉。所以如果我令一个新的函数 j u v， 它是等于行列式 d x d u。假设我现在另一个新的两个变数的函数，好，注意看一下 ，x 对 u 的微分 ，y 对 u 的微分 ，x 对 v，y 对 v， 写在行列式的四个角落，然后开始计算行列式。那我把这个行列式计算的结果叫做 juv， 好，这是一个新的两个变数的函数。假设我把它写成这样子的话，你现在来看，这个地方呢，它现在就变成 sigma ij 等于 e n 到 m f 的 x。ci eta j y eta j， 这应该写近似。然后这个地方呢 ，a omega ij 就是 j 近似于 ui 减一 vj 减一除以，这是 delta u delta v 乘上 delta u delta v， 这样子。然后哦，对不起，这边还有 delta u delta v， 好，我把它写远一点，好，对不起，写完整一点 delta u delta v， 然后乘上 delta u， 这样子。也就是说，我们刚刚计算 omega ij， 好，我们假如它很小的时候，它接近一个平行四边形，所以我们刚刚算到这边呢。已经算到这里了，就是 a omega ij， 这是 omega ij， 它的面积呢就是这个式子。那这个式子，我现在把这部分叫做 j， 好，写成这样，哦，还漏了一个，叫绝对值。好了，这样就 OK 了。好了，那这样子的话，这边就可以消掉。好，所以呢，你就得到。这我还要再写一遍吗？好，不写了。好，再写下来。好，写成这样子。然后到了这边呢，就是一个完整的从 UV 来写的黎曼和。左边这边是可 CI eta j， 这是 UV 的点。这边是 JUI 减 UVJ 减，这也是 UV 的点。而且它们的点呢都在你的 sigma ij 的旁边，好，所以现在当 n 跟 m 趋近无穷大的时候，就全部都收到同一点去。所以现在问题就是写下来，好，好了，那我这边就把它总结，把它写下来，251页，下面这个是两个变数的变换变数，哦，刚这个有个名字，
这个函数。哦，这个函数的名字叫 Jacobian， 但是其实它应该不念 Jac， 好，应该要念 Jacobian 才对。好了，因为数学是很多国家人一起做的。不过，因为我们习惯都念 Jacobian， 所以就这样讲。OK， 那这个函数呢？我现在这边写，这就是我们从刚刚黎曼和得到的结果，左边就是 x 这边的黎曼和，右边呢就是直接把它翻译过来，好，你把最后这个黎曼和把它翻译写清楚，然后就是这个写法，好，这个是合成函数，好 ，f(x,y)， 也就是变换变数的意思。然后呢，这个地方需要有一个面积的变化率，就跟当初你需要，这边有个长度的变化率一样，好。那这个面积变化率，我把它写成一个函数叫 Jacobian， 然后这个是这个函数，你算完以后，然后这边取绝对值，好，不然我强调一下，我再写一下 ，JUV 这个函数就是 dx、du、dy、du， 这样子 ，OK， 然后把它翻译这样子，那这里面只有一件事情，好，只有一件事情，我们在刚刚没有要求，好，就只有这个要求，就是我需要 Jacobian 呢这个函数啊，它在这个 sigma 中间必须要不等于零。那这个原因，好，原因是因为这个不等于零就相当于我们在取那个变换变数单变数的时候，我希望它微分不是零，因为微分是零的话，它有可能会折过来。这个你们可能连想都从来没有想过这件事。就是当你在做变换变数，如果你那个变换变数是，譬如说会转过来会变换，就是它有重叠好几次，请问会发生什么事？好，其实你们从来都没想过这件事。那这个在单变数是 OK， 因为单变数它在积分的时候，如果你反过来，它会变成负的，所以你如果做好几次，其实它就消掉，就没什么，就是结果还是对的。但是在我们现在这个地方并不是这样子，因为这个面积啊，因为我们用的面积是真正的面积，它不是可以消掉的。就是说，所有你在做二重积分的时候，你的积分那个面积是真正的，一定是大于零的东西。所以在这个地方，如果它有类似这种重叠的时候，它面积会重复算两次，结果会错。所以才需要这个条件。但这个条件就相当于哈，这个条件相当于我们刚刚在单变数的时候，假设它是递增的一样，好，它的类似，以至于这个条件有的话，它的 sigma 应到 omega 呢就会是一对一的一对应这样子。所以它就可以一个点对应到一个点，你不用去烦恼它会重叠的事情。好，那你想说，那这样子不是很麻烦吗？对，好，就是它是很麻烦，但是我们在目前啊，我们处理这边，因为你们的微积分我不会教到很难，所以我这个条件只是为了很完整的把它写在这里。但是基本上我们后面做变数变换的时候，你大概都不用烦恼这个问题。好，如果你是关心这件事的话。但是这其实是一个就是习惯，因为你要知道这件事情，你才会对整个二重积分有比较多的理解。